走不了，今天你不把七七留下，你走不了，听见没？不是你今天你要看着我，你要当他俩带走了，你知道不？床搁这呢，床搁这呢。哎呀，不是，你那跟谁喝的酒？那俩人谁呀？一个朋友的朋友。你可长点心吧。一个朋友，你不认识人就跟人喝酒啊？我有一个认识的，后来他走了。走，你不知道跟着走啊？你都能跟一些出去吃饭，我咋就不能跟一些喝个酒呢？冤冤相报何时了啊？我今天我要是没看你，让人带走了，你知道不？啊？还有那丝袜咋整的？这腿呀、啊？喝多刮的吧，我也不知道。刮能刮这样啊？那我喝多了，我不知道。这样，我真就不应该管你今天。哎，不是，你干啥去？我回家。不是，你别拽我回家。这几点了？半夜两点多，你回家呀？掉完车了。你电不电完车？再说你穿这样你咋回去啊？别折腾，晚上搁这住吧，行不行？太危险了。我跟你一个床呢，你别。明早我送你还不行啊？我不跟你一个床。我打地铺，我打地铺去，行不行？别走，别走，这咋回去？你穿那样，听话。六哥。我操！吓我一跳，干啥呀？那个，刚才你跟他们说我是你对象啊。哎，六哥，你咋又流鼻血了呢？哎呦我操！这他妈啥呀？这我睡觉丝袜扔我脸上干啥呀？啊，没看着。哎，嗯，六哥，我刚才好像听着你说我是你对象，是这么说的不？没，我没说。啥呀？那我都听着了。张不开嘴。那我不能说，他妈能让我给你带走吗？好吧。不瞎合着啊！睡觉，我关灯了啊。晚安。Later。六哥，嗯，你睡了没？睡了。睡了还没说话呢。我说梦话，行吗？你赶紧睡了。哎，六哥。啊。你起来。干啥呀？没睡。我穿这衣服睡觉不得劲儿，你给我找个人真麻烦。那你凑合一宿得了呗，啥得不得劲儿的？你有啥短信没？给我找一个。我不去。没有，不是，不是，我穿这个我睡不着，不得劲儿。不是，快点！哎呀，哎呦，去！哎呀，行那个，行吗？那个，那你上厕所待着，我换上了。我不瞅你，你那玩意儿，赶紧的，就你那前面后面都一样，玩意儿有啥瞅的？赶紧的，过去。去，快点，上去睡觉。好吗？好了，不是，你为什么不往这儿肥呢？我不给你找大点的吗？小的睡觉也不得劲儿啊。我看看，对不？那就一个睡衣有啥好看的？女人是一个时时注重外表的生物，虽然它是一个睡衣，还行，不错。哎，六哥，你咋又流鼻血了呢？咋的？不是六哥，你咋又流鼻血了呢？又流鼻血啊！快！我操！直！我操！灯！六哥啊！你这段时间咋老流鼻血呢？你以前也这样吗？没有，我可能就工作累到了吧。那你得上医院看看呢。不，没事，我不戴眼镜呢。啊？没事，我睡觉了，几点了？睡觉。哎，嗯，干啥呀？你瞧我枕头干啥呀？你上床上住吧。上床更够呛。哎呀，没事啊，凑合一宿行没？你上床上住吧，你这都生病了，我让你搁地下住，这心里有点过意不去，你搁床上住吧。你不是不跟我一个床吗？那你这不老流鼻血吗？哎呀，没事儿，你听话，真的没。你要是不搁床上住，我也跟你搁地下住去。住。赶紧的。你把被盖上。这是心疼我呢。不是你，我盖个被角就行，你盖吧。哎呀，你盖吧，要不我晚上也穿被。盖上点吧，脚盖上。我盖个被角就行。Tomorrow， 天都亮了，他咋还没睡？
一起走多远，想陪你再多一天，闭上眼，如果这一切重演，我不会变。小而温馨的空间，因为有你在身边，就不再感觉。不是那边咋了？没事，睡觉香了。啥？白血病？不是那边咋了？没事，睡觉香了。睡，这灯还开着呢。哎呀，呀，七七，人呢？搜的什么玩意儿？白血病前兆？啥呀？头晕、恶心、乏力、贫血，这搜的什么玩意儿啊？你多穿点，比啥都强。面色苍白，这是？啊啊，行了。嗯，就是问你个事儿。啊，你这。睡醒起来感觉咋样啊？疯狂是他睡起不是挺好的？不是这做啥的不都是睡觉啥的？有没有感觉有一点点累啥呀？睡觉还能累啊？来起来，来我看看干啥呀？我看看干啥呀？下面看看，上面看看，跟个老中医似的。不是你考古呢？干啥呀？没事，我去看看。行，啥事没有起来收拾收拾吧。嗯，我上厕所洗脸去。你有血光之灾呀！不是，你咋还躺着起来呀？不送我回家的呀？没有，不是今天多少度啊？我咋这么冷呢？你冷啊？有点冷。来，过来我摸摸，我看是不是热了？热了。热吗？有点儿。你家有体温计吗？有，等我去拿。哎，别动！啊，你躺着不？搁哪儿呢？告诉我那儿。就搁床头那块儿，你找找。嗯。找着了，夹上吗？嗯，赶紧的，夹紧一点。我这要是发烧，肯定跟昨晚躺地下有关系。你可闭嘴吧，是不是发烧还不一定呢，可别瞎说。这多长时间呢？五分钟。Later。多少度？我看看，多少度啊？37.9。啊，没事，没事，5.5就好啊。找啥呀？手机呢？干啥呀？我打120啊。谁家他妈发烧打120啊？挂血液科的号，咱马上上医院。咋的？挂血液科的号？那我也得挂。七七怀疑我得了白血病，非要带我去医院。挂血液科的号，还是来了。不是干啥呀？干啥呀？不是你说，我好好的上啥医院呢？上医院呢？今天就是去也得去，不去也得给我去。不是我没病，我上啥医院？你早上没吃饭吗？没吃啊。走。哎，太残暴了。你们二位谁是患者？他啊，我是这样的，他那个没事，他老流鼻血，然后偶尔还发烧。我昨儿睡不着，我就搁那个百度上查，我怀疑是那啥白血病前兆。人生在世屈指算，顶多能活36天。不是啥白，不是白血病，你别哪啥白血病啊？不是你们二位这样，我确认不了病情。这样，您先出去一下，我跟患者单独说一下，好吧？不是，这有啥我不能听的呀？哎，听医生话，听医生话，你先出去，先出去。啊，完了，你搁门口等我啊。知道了。您平时都是什么时候流鼻血？是有规律还是没有规律？有规律，就是那您说一下吧，我给您安排一下验血。啊，就是那个他平时就穿的少的时候我流鼻血，穿的少流鼻血，吓一跳是吧？嗯啊，就是大夫，你不也是男的吗？就是穿的少，就是我就有点一激动就好。那你这也不是病啊？是我没说是病，就他非得拽我来，你折腾这一套。你女朋友这是关心你啊？不是啥女，不是女朋友，这是朋友。你两口子要是闹，回家闹去啊！行了，你给他叫进来了。啊，行，大夫，那个一会儿就你别说漏了，一会儿就说那个我那个是上火了啥的啊。行，我就说漏了，行，我给你叫叫。七七，不是，你搁这坐干啥呢？走。咋哭了呢？刘哥，啊，你是不是要没了呀？那我没啥呀。穿的少，流鼻血。你是不是要没了呀？啥玩意儿我没了？那医生都找你单独谈话，还不让我听？什么脑回路啊？
你是不是得抽血去？我也抽一个。等等，我也抽。抽啥血呀？你等，我也抽一个。抽血干啥呀？那啥，到时候你血不够用的话，你就用我血呗。我你真要把我送走啊？不是啥玩意儿，我不抽血今天。啊？抽血？你不检查了呀？没事儿，刚才医生跟我说了，没啥事儿，咱俩直接不行，我得问问医生。不是，哎。从今往后剩那点日子，我好好对待你。好，大夫。再给他看看吧，你咋瘫那一会儿就完事儿了呢？再给他看看吧。啊？再给他看看吧。他平时就是上火了，没啥事儿。对，上火了。那你用不用给他开点药啊？我先开点药吧。我他妈没病，开什么药？开药？真不用啊。你平时多穿点嘛好。啊？没事，走，没事。告诉你都没事的，没事。走了，大夫，谢谢啊。告诉你没事。